10号台风轻度台风海棠的中心已经在下午4点40分的时候从屏东丰港登陆，目前南端陆地的风雨正大。现在气象局持续发布海上以及陆上台风警报，海上警报区仍然是全台湾附近的海面，包括巴士海峡；陆上警报区则是花莲以南、南投以及嘉义以南的地区。在海面的风浪，其实刚在台风中心通过南边海面的时候，南端的海面有8到10米的浪高，在西南部的海面现在也有6米以上的浪高，东南部也有4米的浪高，其他海面有长浪的现象。那另外我们也观测到兰屿有13级的强阵风出现，恒春和大武就台风中心附近的恒春、大武有10级的强阵风，高雄9级的强风，台南8级的强风。提醒大家，台风在今天还在持续影响情况之下，海面上的风浪以及海边的风力都很强，大家最好不要从事这些地方的活动哦。至于在天气方面，我们先来看一下雷达回波。从雷达回波上可以看到，第10号台风的环流已经正在影响南端陆地，这些暖色系到达某个地的上空，就容易带来瞬间的强降雨。从下午到现在，屏东以及台东就出现瞬间的强降雨。那目前为止，最大的瞬间强降雨是在屏东的西大武山，有出现每小时73.5毫米的降雨，也预估这样的降雨形态还是会持续，所以气象局针对降雨持续发布豪雨特报。今天晚上到明天，在屏东地区、高雄山区会下大豪雨或超大豪雨。另外，台东的山区、南投以及云嘉以南，包括高雄的平地，会下豪雨或大豪雨。这种下雨的情况，请大家要多注意。未来台风它在北上过程中，经过台湾陆地，它会逐渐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但是对我们的影响还是在。尤其我们可以看到这几天我们一直强调的，不论第9号台风以及第10号台风，因为一直在西南季风的低压环流里头，那预估明天开始这样子环流会移动到我们的附近，所以我们的天气还是不太稳定，尤其中南部、东南部仍然是受到容易下雨的，所以明天的中南部和东南部甚至台湾各地仍然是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和西南气流的影响。这样的形态之下，今天晚上到明天，除了中南部、东南部还是会有明显降雨以外，在南端陆地仍然可能会有7到9级的强阵风。这种情形，请各位朋友，尤其南部的朋友特别的注意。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